2025年的中国经济持续下行，失业率高企，房地产断崖式下跌，工资停滞不前。在这样的大背景下，网贷平台如雨后春笋般冒出，他们打着普惠金融消费升级的旗号，却成为一座座吞噬人性的陷阱，把成百万上千万中国人推入债务深渊。如果说房地产是过去20年当权者收割老百姓的镰刀，那么今天的网贷就是镰刀升级版的电锯。BBC 中文的调查披露，在中国的网贷行业里，从申请贷款到钱到账，5分钟都算太慢。只要有一部手机，只要能提交身份证信息，钱立刻就能到账。听起来是便利，是高科技，可背后是什么？是赤裸裸的高利贷，是血淋淋的压榨。贷款合同写着年化利息 35.9%， 听起来就已经惊悚，但那还只是明面上的数字。加上会员费、循环利息等层层叠加的隐性费用，真实利率早已超过 36%。 这意味着什么？这就是高利贷，这是刑法里明令禁止的犯罪行为。可是为什么他们依然能大行其道？因为北京方面的默许。2023年8月20日，中国司法部门才刚刚出台关于办理非法放贷刑事案件若干问题的意见，规定年化利率不得超过 36%。 可荒唐的是，这些网贷平台偏偏卡在这条红线的边缘运作，谁来管？没人敢管，因为这是政治任务，是官方操纵下的一场全民金融游戏。很多人会问，监管部门真的看不见这些黑幕吗？答案很简单，他们当然看见了，但他们需要他们存在。有金融分析人士一针见血地指出，北京为了刺激经济、刺激消费，病急乱投医，硬是把贷款当成救命稻草。消费降级了怎么办？老百姓不愿意花钱怎么办？那就逼着平台把钱贷出去，强行制造繁荣的假象。这是一种病态的政策逻辑。过去中国靠房地产泡沫堆出 GDP 神话，如今房市坍塌，他们又把目光投向个人借贷，把14亿老百姓变成一个个会走路的钱包。BBC 报道中就提到，中国金融平台在设计借贷产品时，刻意弱化借贷感，甚至让借钱比花钱更容易，目的就是一句话：促进消费。可是问题是，这样的消费并不是建立在收入增长、生活改善上的，而是靠债务硬撑。换句话说，当权者正在把中国人一步步推向靠负债过日子的泥潭。龙州精讯的研究数据显示，仅2024年一年，中国就有2500万至3400万人拖欠个人贷款，这个数字比2019年翻了1倍。而放眼全国，目前的风险借贷人数量可能高达6100万至8300万。这是什么概念？意味着平均每20个中国人里，就至少有3个被债务拖住脖子。这些人是怎样的群体？失业者、破产的个体户、被房贷车贷压垮的中产、因教育医疗支出焦头烂额的家庭，甚至是靠微薄工资生活的普通工人。他们的共同点就是在现实的高压下，没有别的选择，只能走向网贷，最后一步步被掏空、被榨干。这不再是个别悲剧，而是整个社会的系统性灾难。很多人以为网贷最可怕的只是利息，错了，真正的恐怖来自催收。一位借款人回忆，他在9月初遭遇平台恶意抽贷，突然被要求提前还款，资金链立刻断裂。随后就是无休止的催债电话、谩骂、恐吓，甚至威胁家人。网贷这个吸血鬼把我吸干了，还把我推入地狱。他几乎崩溃。为什么催债能这么猖狂？有律师道破真相，这些公司背后都有红色背景。他们不用走法律程序，因为暴力催收更高效、更直接，而当权者对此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事实上，
早在2021年，上海知名网贷平台拍拍贷就因高利息、暴力催收、隐私泄露、万人投诉被媒体曝光。可是结果呢？不仅没倒闭，反而依旧风生水起，甚至还和国家体育队合作。你敢信吗？一家万人血泪控诉的网贷公司，居然能堂而皇之挂上国家队合作伙伴的牌子。这就是赤裸裸的讽刺，受害者在哭泣，而加害者在喝彩。更可怕的是，那些陷入债务陷阱的人，往往走上另一条不归路，以贷养贷。今天在这个平台借一笔，明天去另一个平台借来还钱一个，结果债务像雪球一样越滚越大。一个月还不上，就会产生滞纳金、罚息，再叠加上催收成本，短短几个月，几万块的借款就能变成几十万。这就是一个灾难性的深渊。而在社会文化层面，中国的拜金主义、攀比风盛行，更推波助澜。有人为了面子，硬撑着贷款去买车、买名牌；有人为了包装自己，用借来的钱伪装成成功人士。可悲的是，这样的假繁荣，最终都要以债务崩盘收场。如果你还以为网贷只是资本的贪婪，那就太天真了。真正的操盘手是当权者。为什么监管总是失位？为什么明明是高利贷依然能合法存在？为什么成千上万的投诉最后都石沉大海？因为这不是偶然，而是系统性设计。当局的所谓监管形同虚设，其实是政治需要。一方面，官员和平台勾结拿金融许可证的背后都是关系网和利益输送；另一方面，地方政府需要 GDP， 需要消费数据，需要漂亮的报表，于是默许这些平台以高利贷的方式把老百姓的钱掏出来，变成消费额。这就是所谓的饮鸩止渴。从房地产到股市，再到今天的网贷，当权者一贯的逻辑都是只要能撑住面子工程，哪怕百姓血流成河。而暴力催收为什么能横行？因为这是隐性政策的一部分。与其说是执法不严，不如说是默许这些黑社会式的讨债存在。因为对当权者来说，这比走司法程序更快更有效。你以为是金融乱象，其实是政治工具。公开数据显示，中国居民部门杠杆率在2024年已接近 64%， 远高于印度的 37% 和印尼的 17%。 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中国老百姓已经是全球最负债的群体之一。从房贷、车贷到信用卡，再到如今的网贷，几乎没有一个普通家庭是无债一身轻的。甚至根据央行的数据，超过 70% 的90后和00后年轻人至少背着一种形式的贷款。而疫情3年已经让无数家庭失去积蓄。2025年经济继续下行，工资不涨，裁员不断，大量人被迫靠借贷维持生活。换句话说，中国人已经进入全民借债时代。而这正是北京方面想要的局面。他们的真实目的是把老百姓推向债务驱动的消费模式，这样看似短期繁荣，长期却是涸泽而渔。你今天借1万元买手机，明天借3万元买车，后天再借10万元装修房子。看起来社会在消费，经济在繁荣，但背后是什么？是无数年轻人被债务锁死，未来几十年都只能替金融资本打工。这就是赤裸裸的金融奴役。过去的中国人是房奴，现在的中国人是债奴。最讽刺的是，这一切被包装成消费升级、普惠金融。多少年轻人天真以为先享受后还款，最后却发现享受的是片刻幻觉，还款却是漫长地狱。网贷危机带来的不只是经济层面的伤害，它正在撕裂整个社会结构。多少夫妻因为债务争吵离婚，多少父母因为子女欠债而倾家荡产。
多少老人因为替孩子还贷，晚年生活彻底被毁。BBC 曾报道过，一个20多岁的年轻人因为欠下网贷无力偿还，选择跳楼自尽。更可怕的是，这样的悲剧已经不是个案。2024年，中国媒体报道的因债务导致的极端事件比2019年翻了3倍以上。一笔笔看似冰冷的数字，背后都是一个个家庭的毁灭。如果你觉得网贷只是个人悲剧，那你依然低估了它的杀伤力。2024年，中国的网络借贷余额已突破14万亿元人民币。这是什么概念？相当于全国 GDP 的10%以上。一旦经济继续恶化，失业增加，大量借款人无法还贷，这些坏账将迅速积累，最后演变成一场系统性的金融风暴。就像当年的美国次贷危机一样，只不过这一次的震中在中国。而北京方面还在不断推高风险，因为他们没有别的选择。房地产已经塌了，股市已经烂了，唯一能榨取的就是老百姓的信用和未来。这是一场看得见结局的灾难，只是还没爆发到极致。在这样的局面下，普通人几乎没有出路。你不借钱，房子买不起；你不借钱，孩子上学看病都成问题；你不借钱，连日常生活都可能撑不下去。可一旦借了钱，就意味着掉进陷阱，可能一辈子都无法翻身。这就是当权者精心设计的死亡循环。他们不关心你是否幸福，只关心 GDP 是否好看；他们不关心你是否破产，只关心消费额是否增长。而当危机全面爆发，最终买单的永远是老百姓。网贷不是单纯的金融产品，而是一场正在席卷全国的债务瘟疫。它让数千万中国人深陷泥潭，让整个社会的信用体系濒临崩溃。更可怕的是，它背后有国家机器的推手，有北京方面的纵容和操控。当一个国家的经济增长不再依靠产业升级，不再依靠公平分配，而是靠让老百姓去借钱消费，去透支未来的时候，这个国家已经病入膏肓。